向上人问讯。阮家拢真自亲的，系啊，唔知50几年。50年第一届甲妈妈见面，迄阵伫佛教联社。佛教联社呀。迄50年啦。算57年。已经熟悉师公57年啊啦。黄老师，当我认识他的时候，他是一位很美，而且是当老师很敏捷，而且呢很能干。现在呢，猛然一想，的确57年啦。当我离开家庭，要修行，要找一个真心灵安静起来，要找一个我想要的道场，这寻寻觅觅啊，很难。所以从西跑到东，来到东部呢，第一批人士就是黄老师这一群老师群呐，他们对佛法很有兴趣。这一群老师群呐，也去组合一个广播的，他有节目，呢，天天呐都有老师们来谈佛法。那我跟修道法师，后来呢，2个人呐，有了因缘，再往花莲，而且花莲呢，我们很陌生，没有认识的人呐，这车很慢，从台东到花莲呐，好几个钟头啦。那一到了花莲，一下车呢，毛雨，就逼着会赶快找一个落脚的地方不可。所以呢，哪里有寺庙啊？不如呢，叫一台3轮车，就问他有寺庙的地方，往有寺庙的地方。就这样到了东净寺，停了，付了车资。寺庙里面有一群老菩萨，那是在那里安单。他们的子孙啊，出钱让老人家呢，在这样寺庙安单呐。他们老人家呢，看到了这2个人，尤其是一个呢，头发长长的。那这个小姑娘为什么会淋得整个头发都淡落落啦？那法师是规身躯啊淡的，所以呢，老菩萨特别慈悲，他就会上来招呼啊。招呼去丁同意，就腾出来一个疗房，让我们休息。那一位老菩萨啦，很好心，他就再进这个房间里来呢，手就拿了好几条的干毛巾，他就说：“姑娘啊，你紧切的啦。”淡落落会刮掉啊，就很慈悲。所以这就是我一直常说，要入众才能度众生。真正的要看到人呐，我们要表达出啦那一份细腻温柔。众生当他需要
而且呢，虽然不是什么大事，可是呢，像这样的轻轻的淋个雨，头发湿了，衣服也湿了，只是这样，他就可以去发挥那样的比妈妈较侪回阿嬷那种的精神，真的是很感动。这一位杨姑啊，我是永生难忘的。现在说他还是他的白白头发，白发长长的，身体还挺拔，那样的慈悲相就会浮现在脑海中。那一天我听到了黄老师说57年啊呢，是啊，从第一次看到，有一段时间在台东，在经过了台东呢，到了花莲，就是因为这位杨姑啊，老菩萨的结缘关心，就跟着他去见柯崇明老先生。徐老居士呢，他是在家修，他念经完了还要打坐呢，是很守规律。但是他在社会还在事业，我很感佩他，感觉到说繁忙的事业里啦，还可以那样的清修，而且人人呐都很尊重他。他像佛陀时代的急孤独中家同款，人人有事找他，他都可以帮助别人。那对自己呢，很严谨的生活，如数，全家人如数，所以我真的是很佩服啦。就这样的因缘啊，越来越深啊，因缘一来啦，那在徐老居士家落法要受戒啦，那也是在要找一个真的师父，所以呢，到这场还没有师父，才会有这样的因缘，也被赶出啦这场，因为我无安尼的师父，那所以呢，就想不如回去吧。但是要回去，我要请一部太虚大师的小藏经啦，想要把它请回花莲，好好的读啦，等到好因缘。没想到就是为了这一部书，让我回到了慧日讲堂，看到师父，安尼皈依啦，这样的就是为佛教、为众生，这一辈子啦，总是没完没了的佛教众生，一直到现在。那位黄老师的57年。经历过了这么长的，现在实际是53年。这4年的时间，57、53，到底这中间那4年，经过了多少波折啊，才能走到了把克难慈济功德会做起来。步步啦都是呢值得回忆。最近我一直一而再而三呼吁人人呢，要把脑细胞啦，不要让它旧的睡着，要一一把它叫醒来，再回忆一下。这一路走过来，都是在听回忆。那一回忆起来呢，故事之多啊，感觉原来世间呢，这个人群呐，
总是有那么多的很悲伤、很哀戚、很欢喜，也是从此呢得到了从凡夫的生命转成为菩萨的慧命。好多都是生命的生态来表达出真诚的美。所以把握时间，利用生命啊，这是我们人生不空过。